今天感动时刻的镜头来到了花莲凤林，有一位老校长刘建才，今年已经83岁了，投身教育界45年。退休之后呢，一度发现罹患了肠癌，还好经过治疗，病情获得控制。不过说到老校长的子女很用心，为了要让老父亲一方面能够养身体，另外一方面呢也能够接触竹炭养生的工作，干脆打造了一间竹炭工坊。现在呢，不但是闯出了名号，同时更串联起了一家人的情感。今天感动时刻，我们遇见老校长可爱的一家人。电锯声划破花东纵谷的寂静。今年已经83岁的老校长刘建才，熟练地将砍伐下来的孟宗竹切成一段一段。刘建才，国小校长退休，花莲凤林客庄人，投身教育界45年，曾经罹患肠癌，幸好及时发现治疗。5名子女加上媳妇儿女婿，于是着手打造赞叹工坊，开启了全家人的新天地。这个工作我适合我做，我有兴趣，可能不会感觉到很疲累了因为会有成就嘛。有成就感，你就会安慰自己了。老校长亲自参与做实验，竹炭得要经过1100度高温焖烧，每个细节都不能马虎。这个叫做干六，也叫做缺氧焖烧，就变炭这康起呀，活到老学到老，老校长身体力行，用电脑上网都难不倒他。我一天大概站50-60个、100个。照片上就是老校长的全家福，5名子女，4个媳妇儿女婿，加上孙子们，3代同堂，只有小女儿还未婚。不结婚了，我也要扣税，不结婚的要扣很重的税，加倍，因为将来你老要叫人家养你嘛。然后这个底下有多出一块像个裙子然后这样拿着。就不会烫手这样。最大的女儿刘玉文和父亲一起讨论新商品，因为赞叹工坊再次串联起一家人。结婚生小孩几乎都是在照顾孩子照顾自己的家庭。有了这个以后，我们就几乎也到了那种要退休的年龄，孩子也长大了。趁这个机会，大家都可以回来陪爸爸妈妈。还没退休以前，我就想一定要有事情做。没有事情就真的会休掉了，或者退休了，休掉。大儿子研发竹炭茶具，小女儿制作手拉胚当做摆饰，一家人一起动脑，研发各种竹炭商品。从肥皂、茶具到喷在皮肤上的竹醋液，都大受观光客的喜爱。老校长一家人发挥客家人吃苦耐劳的精神，用心经营，也为地方上带来新商机。8旬老校长紧系一家人，吃苦耐劳，用一节节的孟宗竹打造竹炭杯，萃酿竹醋液，在后山的工坊里有幸福的感动时刻。